你撞到我了！对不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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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又要警察干嘛？那你报警喽！啊？报警？哦。喂！你抱我男朋友干嘛？对不起，美女，对不起，误会。我要报警。啊？你也要报警？哦。抖音记录美好生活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个六芒星教程。首先刻倒三角，然后再刻正三角，非常简单，学会的双击。抖音记录美好生活。抖音记录美好生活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！你别笑。抖音记录美好生活。猪肉鳍清洗干净，凉水下锅，下姜片、料酒，焯水去腥，水开捞出洗净。良姜、大料、桂皮、草果、丁香、花雕、小香，根据肉的多少自己配料，包起来，先放白糖，再加一点菜籽油，小火慢熬，熬至枣红色，炖开水，烧开，倒进卤锅，放大料包，加盐，大火烧开，转小火卤2个半小时，出锅，卤猪蹄儿，请大家参考。老板啊，你家能送货上门吗？能送货上门。那这个能送货上门吗？哎呀，这个不但能送货上门啊，还免费安装呢。你好像有病，让你安装。这真免费安装，真的。瞬间有100万个可能该向前走。记住这句话，女孩子是没有爱情的，谁对她好，她就跟谁跑了。坠落对你。抖音记录美好生活。我要开始了哦。红楼生难过是很遥远的事情，相思算什么？早无人在意，醉卧不夜城。我有3机甲。抖音记录美好生活。我天哪！这上身效果就是好。要拍给谁呀？你别管拍给谁，拍段子。拍段子。抖音记录美好生活。你看看你，开4个轮的还单身，
副驾驶一个妹仔都没有。你再看人家开2个轮的烂摩托车，还载着一个女朋友，你说你为什么要买4个轮的呢？还不如买2个轮的加铁林呢，还撩得到妹仔，黑毛啊！哎，媳妇儿，隔壁邻居说用下咱家车。用车啊？干嘛呀？带孩子出去玩去。他家不是有车吗？他家车坏了，去修了。那现在借车都担责任呢，不借。你别不借呀，这都是邻居，你不借显得多不好啊。那万一出事怎么办？你就告诉他，咱家车也坏了，不借。不是媳妇儿，我发现你现在怎么就这样啊？都是邻居借下车怎么了？人家就是用咱车带孩子出去玩玩，那出啥事啊？咋的？他推这车还能超速啊？咋的？一天这扣搜的，咱我给您送送。抖音记录美好生活。抖音记录美好生活。抖音记录美好生活。老铁，今天来个绿草地起飞啊！如果成功，点个红心，点个关注哦。好吧。抖音记录美好生活。你别笑。做一个专业的演员吧。抖音记录美好生活。能不能跟你要个号码？上次给你发的那个就是我的号码，如果你想我就打给我。那个号码老长了，是联通的还是移动的？是工行的。抖音记录美好生活。根本就不懂我，你不说我怎么懂你啊？真正懂不需要说，你说了我不就懂了吗？说出来有什么意思啊？我不说你应该懂。我又不是算命的，我知道你几个意思啊。我没什么意思。抖音记录美好生活。这个世界没有能救你的大哥，唯一能救你的就是走正道。不喝酒就没得朋友，可是你一喝酒又放到一堆朋友，人生真的很矛盾。老公，我想去做个美容，多少钱？500。这卡里面还剩2000块，你都拿去用吧。你什么意思？你是嫌我丑吗？我不要了。抖音记录美好生活。大家好，我是97年的，然后今年21岁了，然后我爸爸妈妈总是要催我搞对象，可是我也没有对象。妈妈，别说。天气预报：今夜到明天上午有点想你，预计下午转为持续想你。受此低情绪影响，望稳将转为大到暴响，心情降低5度。预计此类天气将持续到见你为止。抖音记录美好生活。抖音记录美好生活。这破车真难开。凑合开吧啊！咱家宝马保养去了，这是爸以前的老座驾。
那这车也太老了呀。车老，但是它好开呀。不过要是像你刚才那样停车呀，我估计早就废了。我停车怎么了？停车不是谁都会的啊。今天爸教你一招，正确的停车方法是先挂 N 档，拉手刹，然后松刹车，等车平稳之后再熄火，再挂 P 档。为啥呀？车要是停在不平整的路面啊，松开刹车时，车会前后的晃，这时候挂 P 档会损害变速箱。虽然听不懂，好像还挺有道理。我这辆车已经开了10多年了，我看再开个10多年都没问题。爸，你真厉害。你要我怎么做怎么说你才抖音记录美好生活。抖音记录美好生活。